这小哥真牛批，在家仅用一些简单的材料就制作出了一款取暖炉，瞬间让房间的温度升到30多度，再也不用担心寒冷的冬天了。只见小哥先是用一根圆管在铁桶的上下两端分别标记出了2个圆形轮廓，并且在侧面也用卡尺画出了一个圆形标记。接着小哥便用切割机沿着轮廓线条分别切割出了3个圆形凹槽。切割完成后，又在上面放上了一块玻璃，同样的做出标记，再切割出方形凹槽。当然，铁桶上面的油漆也要处理干净，并且焊接上组装好的进料门。底部再焊接上几根方管作为取暖炉的支脚，随后就可以拿来刚刚那根圆管穿过铁桶。侧面的凹槽也要安装固定上一根短管作为连接排烟管的接口，注意这几根管道连接的地方需要彻底密封严实。接着两侧再焊接上2根弯管作为出气口，最后只需要重新给取暖炉喷上一层耐高温油漆，再将取暖炉放置到墙边，拿来制作好的酒精灯，点燃酒精灯，盖上盖子，上面再延伸一根排烟管，一侧安装上一个排风扇，另外一侧就会吹出热风，房间内的温度就会逐步升温。我们用测温枪来测试下，可以看到整个炉体的温度都很高，这下小哥再也不用担心这个冬天的取暖问题了。那么大家觉得这个取暖炉怎么样呢？欢迎评论留言。